浓烟直窜天际，这里是乌克兰哈尔科夫，当地一间大型面包工厂遭俄军炮击，造成一人死亡，至少14人受伤。俄乌开战至今，俄军炮火依旧猛烈。镜头前的住宅大楼被炸出一个大洞，位于基辅近郊的小镇博罗江卡恐怕已沦为下一个布查。透过最新的空拍影像可以看到，整座小镇满目疮痍，搜救人员在断垣残壁中寻找生还者，这一幕幕让当地居民难以置信。俄军炮火重创乌克兰，但也同时激起全球怒火。联合国大会7号举行投票，以93票通过暂停俄罗斯在人权理事会的职权。In favor, 93. Against, 24. Abstentions, 58. Draft resolution, A/ES-11/L4is adopted. 尽管包括中国、伊朗与古巴等国投下反对票，仍无法护航，这结果让俄罗斯恼羞成怒，干脆直接在会议上宣布自行退出。Я уполномочен сделать следующее заявление. Российская Федерация приняла решение о досрочном прекращении 7 апреля 2022 года своих полномочий.面对国际施压，俄罗斯依旧选择硬碰硬。为支援乌克兰，美国通过新法案加快军援速度。美方持续军援，俄乌大战恐怕将演变成美俄军武较劲，就怕停战更加遥遥无期。三立新闻华讯报道。